一首神曲《将军与骑》送给所有支持教官的所有好朋友，喜欢的朋友帮忙点击转发、评论，来个弹幕，同时发到你的朋友圈啊、微博啊，哎，帮教官增加一下点击量，感谢所有朋友。这样的一首歌《将军与骑》送给你们。若今生乱世如麻，尔虞我诈，便许你来世锦绣荣华，满城烟花。君可愿白衣饮茶，清风瘦马，再唱一曲《六月雨下》。当了七年宫廷人，不曾进入你心门。风起万种失了神，却不敌他一座坟。你是将军，我是骑，身披战袍无人替。不负王也不负帝，却赠我一身孤寂。我想打开你心门，你心却有一道痕。他的笑，谈笑魂，留我独自去沉沦。终于做回我自己，身下九四弦一曲。你说别想离开你，终究是我输不起。王三，我绝望，我是妓女，你是将。你说他在你心上，怎能代替他模样？你如毒毒刺骨，你却拿命和我赌，红唇毒药一支舞，一生眷恋化成土。你是将军，我是骑，始终无法把他替。你是将军，我是骑，爱恨成事空回忆。奈何桥，孟婆汤，红尘往事都成伤。我的爱并不脏，就算金明夜未央。若有来世不做骑，愿意随你一同去。若有来生再相聚，但愿不要把我弃。来生若能长相守，这段深情换你有，别让我等太久。太阳下山我就走，学生石旁你可在，彼岸花还在等待。若你不负相思债，可愿来生把我爱。这一世，你始终不承认你爱我。你说我是骑，怎能和他比？你说他的笑，你记挂了一辈子。其实，他的笑，我练习了一辈子。今天呢是元宵佳节，也祝大家元宵佳节快乐。我这边呢可能是有点杂音啊，外边有放炮仗的，祝福大家。我的直播间 ID 363734，我的恩师 MC 水观音直播间 ID 2387，感谢大家的收听与支持，谢谢。